内江牛肉面。波哥是这个面吗？啊，吃了都没得。波哥是这个面吗？它有韭黄，然后有豆豆、牛肉。双龙镇，我们来这里吃面，早上。这里。没有，给他我给吃过了哈。有一个好多人。哎，我要把我的鸡蛋放进来。哎，鸡蛋。哎呀，你们都是这种面的，我们都是吃粉，圆圆的那个粉。我们就是没哪个来吃。那个什么面呢？啊，干炒细面，哪个来吃？干炒冷面。碱水面。啊，碱水面。好香，这个糊糊很香啊。还给了空心菜。啊。啊。名字很叫40块钱，就是这儿8块钱就够了噻。我人家想220块钱。这价格很良心了啊。在深圳这一碗面不得20多，30块。就是你身体不要噻。现在生意明显比旁边那家要好一点啊，婆婆啊。那个现在跟这个，如果是真的是来的，我觉得可能是口味好一点吧，啊。好香啊！而且还也给了花椒哎。你给没放的芝麻，他就放的芝麻里头。有芝麻香香的。他说芝麻你没有芝麻，没有。他就放在里头。一样哦。这个忘了放了，有这点儿芝麻。我有芝麻，你有吗？不得，我们你有啊？不得，你看我这个，我不知道的。他就要放的少，我们奶放多点嘛。我的辣椒放的多一点啊。现在我一煮就煮不出来这个味道的。我买一碗面要吃好多顿。
不辣哦，对吧？它很香，它不是辣，香香的。嗯。嗯。你们双龙镇还有一个赶集的地方，这就是了呀。那为什么那天那个雪雪说有个另外的地方有2个菜市场？那个是另外一个镇的呀。嗯，那是龙江。哦，它会更大一点是吗？在外婆那边。嗯。好香，好香。我觉得他们家汤也好喝呀。好喝。嗯。这么小就帮忙啊，很懂事。要加豆油，加豆油的。感觉它的味道比那天我们回来吃的那个火鸡味道还好。嗯，好吃。就是那个，好香。那个好吃吧？都好吃。你要现在就不好吃啊？哪里的？俺们旁边那儿是粉，是水粉的。就那种圆圆的白色的粉，米粉，圆的圆的扁的。就这种吃的少。是好热啊。嗯。很暖和。嗯。我们湖南的油好像更多。红油。红油啊，湖南的米粉也一样的。但我们的辣，这个是香。我们这个是看着好像挺辣，但是对，有一点辣的感觉。很香。哎，我觉得你们应该是从小你们吃主食比我们吃的多，所以你们长得，你看你们吃红薯啊这些都很长身高啊，是吧？是，小时候吃了很多。小时候你们是没有米饭吃，我们就吃米饭。就吃，我们二吃红烧汤。这种厨娘也长高啊。而且你们家基因可能也好一点，你叔叔阿姨高嘛。
就抽上烟了耶。半个一支烟。你爷爷抽烟吗？抽烟的，也要抽饭。他抽的少数。抽吗？要少抽。嗯。我整个嘴巴都是麻的，妈妈。